导演 Michael Bay 执导的好莱坞电影《变形金刚4》10月18日展开第二日的拍摄工作，早上8时准备拍摄一场车厢吻戏情节，并且为撞车做好示威准备。导演 Michael Bay 全神贯注，指点工作人员要小心准备，不可有丝毫偏差。等一切准备就绪，金发女演员登上私家车，顺利完成简单镜头。而当天的重头戏份便是男主角 Mark Wahlberg、女主角 Nicola Pierce、Jack Lara 及 Stanley Tucci 四人与天台上带着宝物和长剑的奔跑情节。在镜头外，男主角 Mark Wahlberg 与女主角 Nicola Pierce 表现得较为熟练，两人在天台互相嬉戏，像大小孩般。其后导演 Michael Bay 发现有传媒在对面大厦天台拍照，他表现亲民地挥手打招呼。而男主角 Mark Wahlberg、 女主角 Nicola Pierce、 Jack Lara 及 Stanley Tucci 等也先后向传媒挥手示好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